几年前有个在美国工作的法国人问了我一个问题，你怎么知道你们国家5000年的历史不是 bullshit？ 他用的这个词呢比较欠骂，温柔一点的翻译叫做胡扯。我当时的反应很激烈，直接兑现，给人的感觉呢就是他急了他急了啊。对方也一个劲儿的摆手跟我 fine ok fine。 仔细想想，我当时确实少了点文化自信，稍微欠缺了一点风度。要是现在的我，会用一首我国古代的诗歌来回答他这个问题，诗经冰封当中的一篇，名字叫做伐柯，伐柯伐柯，其则不远。我还可以给他解释什么叫做伐柯，我的伐柯，让他意识到这两个字是何其优美。好聪明的中国人，好优美的中国话。这几天三星堆的考古发掘正在进行，一大批震惊世界的文物出现在世人面前，这是中华文明的重要组成部分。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一天来自大洋彼岸的朋友告诉你，他听说中国这个地方古代是没有人的，都是移民，你怎么回复？如果有邻国的朋友拿着一款刺绣图案告诉你，这根本就是我们国家流传到中国的，你该如何回答？如果有一个看了太多不严谨文学的朋友跟你说，我读了一本书，历史上就没有宋朝这个朝代，你该如何辩驳？我倡议大家花一点时间，通过各种渠道多多少少的了解一下我们自己的文化。比如在观看三星堆发掘直播的同时，可以看看2004年一部纪录片，叫做《三星堆消失与复活》。你可以跟着纪录片一起追溯三星堆遗址发掘的历史。如果你对考古感兴趣，你还可以找到一部2010年的纪录片，叫做《中国考古古墓探秘》，这里包含了良渚文化、马王堆的考古记录、河姆渡文明等等，让你在考古的线索中串联起5000年的文明史，也会让你更好地理解考古的动机和保护文物的意义。如果你对人文地